现在呢，想要了解最新的台风消息，不只是只有听广播或者是看电视而已哦，你更可以上网到我们 Tenky Map 来了解最新的台风动态。例如说呢，从地图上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哪里的道路受到中断，甚至于哪里现在在淹水哦，还有呢哪里发生了土石流，都可以从地图上一目了然。你更可以呢，透过上传照片和网友分享生活周遭发生最新的台风状况哦。现在呢，就让我们一起上 Tenky Map 掌握最新的台风动态吧。